大家好，我是郭老师。你可能很少看到我出现在镜头面前，因为跟学生一样，老师也很害怕面对镜头，看到镜头就会莫名的紧张。但是俗语说，丑新郎总要见丈母娘，所以今天老师还是要出来跟大家见个面，要说明为什么我们要开始增设儿童美语这一块。第一个原因当然是因为自己的小子女今年刚好7岁，她现在念小一了。那在教我自己的小子女的时候呢，我发现幼儿教学的这一块其实也是需要一定的专业度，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带教我们的小朋友。那在教他的过程中，我也学习到了很多的东西，我希望可以跟大家分享。那另外一个缘起是因为刚好在某个学校担任外师，那今年他们给我的也是国小1年级的班，所以我就教了很多的小一的小朋友，看到他们的状况，看到他们学习上所需要的东西。之前我都认为教很小很小的朋友这一块的话，交给别人去做就好了，我们不需要去碰这一块。但是在接触这些小朋友之后，我发现如果儿童美语这一块的存在的一些问题我们没有去解决的话，家长我们会浪费很多的时间，很多的金钱，但是却看不到我们理想要看到的效果，这是很可惜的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老师要进入儿童美语这一块。那儿童美语这一块有什么问题呢？第一个就是快乐学习。那大家没有人会反对快乐学习，老师也很喜欢快乐学习，老师总不可能要大家伤心难过生气的学习。但问题就出在只有快乐没有学习，那不是学习，那只是浪费时间。例如说最近大家都在办万圣节的一些活动，那如果你的孩子在参加万圣节活动的时候，他学到了某一些单字，例如说 Oh, that's a witch. Oh, that's an evil looking vampire. Oh, and that's a scarecrow. Oh, it's so scary. 如果你的孩子在学习英文的时候，利用万圣节这个节目的活动，他学到了很多的单字，那没有问题，他的学习是 OK 的。但是根据我的经验是，很多小朋友玩得很开心，却没有学到很多东西。例如说，我们国中的时候会让小朋友写周记，要用英文去写一个英文的写作的部分周记。那有些在儿童美语待了很久的小朋友会问我，老师，请客要怎么写？请客的英文是什么？那我就会非常的傻眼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参加了6年的儿童美语，他玩了6次的万圣节变装秀，他也去要糖果要了6年，他不知道请客是什么。当他去说 trick or treat, trick or treat 的时候，他不知道他在讲 treat or trick 的时候，他的 treat, T-R-E-A-T, treat 是请客。Trick, T-R-I-C-K 是耍人或者整人或者是一个计谋，所以 treat or trick 是说你要选择请客还是要我来耍你，所以你就选其中的一个。那当然他们很开心的在 trick or treat, trick or treat 的时候，他们不会去想这么多。那有些老师也以为说，哎，你可能应该会，我不需要教你，所以就产生了很大的误解。六年的万圣节活动之后，他不知道 TREAT 是请客。那还有其他的问题是，在儿童美语这一块，我发现很多小朋友他们的单字量其实是不足的。他可能学到很多奇奇怪怪的单字，例如说 skunk 臭鼬，他学过，他可能没有看过这只动物，但是可能在看电影的时候，可能在我们买的进口的教材里头有臭鼬，所以他学会了臭鼬。但是问题是，他简单的 lion tiger 他还没有学会，他就学臭鼬。那臭鼬他会了，但是 lion 跟 tiger 他还没有学到。除了单字量不足以外，自然发音这一块其实也是一个很大的隐忧。例如说，很多的小朋友他们现在都不学 KK 音标，他们学的是自然发音。那自然发音的精髓应该是你看到什么你就能够把它念出来，它是很自然的一个发音。但是很多小朋友他看到生字的时候，他看到一些他没有学过的单字的时候，他能不能够正确的念出来呢？不一定。很多时候他们的念法都是错的，他没办法运用自然发音的规则去念一些他没有学过的单字。
另外一个自然发音的问题是，他会念这个单字的，他很会讲英文，他可能可以跟外国人讲一些简单的英文，但是他在拼字的时候很奇怪的是，他会常常母音的部分会拼错，特别是母音的部分，或者一些比较特别的子音，声音很接近的子音，他也会写错。那这代表其实他在学的时候，他在学自然发音的时候，他的听力是没有听得很完整的，所以他才不能够把他听到的声音完整的写出来。那讲一个可能会得罪同业的话，就是儿童美语这一块，其实我们的学习是非常的表面的，我们没有深层的扎根的去学习，把它的基础打好。我们是很表面的在学习，就是哦，你会讲几句英文就好了，那个就是儿童美语，不，那不是我心目中的儿童美语。例如很多小朋友他们国一的时候过来做测试，就发现有两个问题。第一个是他会念这个单字，他拼不出来，我们刚才提到了。第二个是他会念这个单字，我给他一些英文的单字，他都能够念出来，但是他不知道这些单字的意思是什么。那这样子会很奇怪呢。例如说，我给你几个中文字，你能够告诉我，哦，这个单字怎么念？但是我不知道它的意思。那请问意义何在？儿童美语的学习的意义何在？如果我看到单字我会念，但是我不知道意思的话，那我为什么要学习呢？好，再来文法的部分也是一个很奇怪的现象。什么叫做文法？文法就是我们怎么说话，那就是文法。例如说，你吃饱了吗？我不会说你饱了吃吗？我不会这样讲话。那我说话的这个顺序，我说话的逻辑，它就是文法。那很多小朋友在全美语的环境中，他们整天讲英文，但是文法这一块不知道出了什么问题，他们就是没办法把它学起来。例如说 ，Yes he is, Yes he does， 很简单的两个句子，但是在回答选择题的时候，他们到了国一，他们不知道要怎么回答，他不知道现在应该用 Yes he is 还是 Yes he does， 为什么有时候是 he is， 有时候是 he does， 到底规则是什么？他们并不明白。他没有把文法把它变成是化为己有，没有做到这一点，他只是很肤浅的在讲一些英文，但是他并没有深入的去了解文法的逻辑。好，那我们再往长远一点来想的话，我们小时候送我们的小朋友去儿童美语，让他们接触很多的外师，让他们的英文变得很棒。然后到了国中的时候，发现因为文法的一些问题，必须要把它转换，把它送到文理补习班去，开始背单字，开始学 KK 音标，开始学一些文法的规则，因为很多之前学过的文法它没办法去运用，然后开始成绩也开始慢慢的退步。然后到了高中的时候呢，可能就更加的惨不忍睹。到了高中的时候，英文发现原来这么多的单字要背，我背不起来。原来这么多的句子，我用中文去想，但是我用英文我也写不出来。所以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，我们都赢在起跑点，却输在终点。那起跑点重要还是终点重要呢？当然是终点比较重要。我们让我们的小朋友很小的时候，儿童美语英文非常的强，很棒，但是到了国中开始出现一些问题，到了高中开始退步，然后到了大学之后，他没办法把英文当作一个技能用在他的生活上。那我们之前所投入的时间，我们所投入的金钱，是不是都浪费了呢？那金钱还好，钱没有了可以再赚。那小朋友的那个黄金岁月，他学习语言的这段最好最棒的记性最好的时候，这段时间过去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他再也回不来。所以因为这样子，所以我才要打算进入儿童美语这一块，我们要来解决一些我们看到的一些问题。那可能在当中也会破除家长你们很多的迷思，或者是你们可能的想法跟我会不一样。那我们大家来达到一个共识，儿童美语这一块到底要怎么教才能够有趣是的，但是也有效。那接下来陆续的我会开始面试一些外师，我会跟他们聊天，然后请他们来这边面试。那面试的这个过程我也会把它录起来，然后公开在 YouTube 或者是在 Facebook 上面，让大家一起来讨论，看看我们要的外师是什么样的外师。那我也会问他们，他们在教学的过程中遇到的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，他们的价值观是什么，我会访问他们。那如果你觉得这些外师
你放心把你的孩子交给这些外师的话，我们可以来选，说好，那什么时段我愿意给哪一个外师来教我的孩子。那当然他们的时间不可能完全能够配合我们，但是至少我要把这个过程把它透明化，把它公开，我不要再让家长只要看到外国人就觉得说，哦，这个人可是外国人，他的英文一定很好，不一定。我们要来测试这些外师的能力，我们要来问他们，他们的对教育的价值观是什么。如果大家都有同样的信念，我们再来合作。如果他们的价值观只是为了来这边玩几年赚个钱，然后回到他的国家去的话，他对教育这一块是不在乎的，那这些样的外师我们不要。所以请大家继续留意，我们接下来会播放一些访问外师的影片。谢谢大家，我终于没那么紧张了。